Hello， 大家好，我是巨大车业的小蔡啊，祝大家新年快乐啊！这一台是Swift第一代 MK1 的雨燕啊，今天进场呢，我们做了简单的小保养之后呢，入市了之后发现说有一些声音呢，因为车主有提醒，主要的声音是来自于这个三脚架的合上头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合上头。这合上头三脚架我们已经更新了一因是来自于这合上头有间隙，然后敲棒去顶的时候会发现是说它有大小不等的间隙会移动那我们依序把左右两边做一个对称的一个更换以防异音的一个产生。更换的途中又发现说，其实防倾杆呢，我们在摇动它的时候我会发生这个滴滴扣扣的声音才发现说这防倾杆 U 型橡皮的它已经年久失修了所以这一个间隙非常的大大概是这个样子。这个间隙大的话防倾杆固定的位置呢就会跑位有时候会产生上下起伏 click 的一个声音当然离子串也会所以离子串可以看到在上一次做保养的时候，去年度我们就已经做一个更换所以有时候查异音就是这样，没动到的时候，你不知道它异音源到底是哪一个是正确，或者是它是附加的叠加在一起的。简单跟各位分享一下。那年底到的话，需要做保养维修的车友们尽量跟我们预约我们加班加点到礼拜天都有服务正常的营业时间早上9点一直到晚上9点。好，我们下次见了，拜拜。